米果啊，这什么地方非得把我喊过来？这个是我松枝老家的一条河，你不是忽悠我过来玩的吗？有没有鱼哦？这里鱼挺多的，但是有非常多的口，但是就是很难的抓口。今天喊你来了，就是帮我来对付一下这个鱼，教一下我们怎么钓这个鱼。尽力啊 ，OK， 只要有鱼有口就行。这湖北啊，说是钓鱼天堂呢，一点都不是吹牛的，到处都是钓鱼的地方，而且都是大鱼啊，还有很多好地方还有待于开发。估计很多湖北的钓鱼啊都偷着玩不说的。1比0.7的水比，快速的一搅，然后就不要动它了。小米同学，哎，这河里面基本上是白鲢多吧？白鲢、胖头都有，胖头大一点呢，就看你钓不钓到了。好，看为什么饵料加了水爬了几下之后就不要动，让它吸透水，它这个饵料它就散一些。你如果是加了水之后拼命的一直在里面搅啊搅啊拌啊拌啊，那个饵料啊，它就会越搅越黏啊。这一个方法大家一定要记得，跟棉絮肉松一样了，状态非常好啊。这个左右两边呢，大家都是钓的气面，而且呢钓的比较深，钓深是对的啊，因为这个地方它有一点退水的话，就肯定是要钓深了。涨水的鱼，退水的虾，好，钓到3节竿差一点点啊，差个10几20公分。平时空竿呢，经常打不到米果啊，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那都是白鲢。这个地方呢，大家长期的钓鱼呢是特别的滑。我今天玩一点不一样的啊，3.0的大线，1.5的直线，看小钩具啊，切就切嘛，10几斤呐，10几斤也不怕。哎，开搞了啊！看今天下午能不能搞到鱼，走。要挑战自己，突破自己嘛。老是上不上去的6+4，哪有那么多大鱼给你钓？快速的抽个10几20竿窝，这么大。哎呀，来吧！欢迎大鱼来虐待我啊！来，这一口来的好突然的啊！1.5的线能不能搞住？哎，切掉了，哈哈，还剩一个钩，你看，还是小了一点啊。再来，哎呀，这个家伙有点大呀！哎呦，赶紧下来！嘿嘿嘿，这线用小了，不放心了。这，哎呦，这不会搞了个大头吧？
有可能。你看，它就是发这种力就容易切线。还好我盯着你了。有点稳。看一眼，一看就看跑了。反正钩子小，线小，跟它溜。哎呀，白脸，对，搭桥了。这看到鱼了吧？你们，来，小米，我要帮你抄鱼，盘它，可以了。这条鱼打了一个正口，结果呢搭桥了，我还以为是个大头。第一条鱼呢1.5的切了，第二条鱼呢换上2.0的，一口就中，还可以啊，还有个这么大，下货。这小钩小线啊，有小钩小线的优势，入口呢确实是好，出2个口，中2条。但是第一条1.5呢，确实是拉不住。第二条呢，换上2.0的了，搞起来了啊！你换个6+4呢，跟它硬搞，这种白鲢它没有任何挑战性。中了鱼之后啊，一定还是记得抽2根窝啊。现在呢，它走水走得特别快，浮漂立起来呢，可能20秒钟，应该能走个1.5米到2米远。走水的地方呢，还是短指线比较好，短指线小钩具；不走水的地方呢，那种华鱼啊，长指线小钩具。哎呀，蚊子都出来了。米管，今天下午见到几个口啊？一口没见。一口没见呐？你好意思不你？一个电话，害我跑几百公里，还好今天没剃光头。一条鱼，啊，鱼给你啊。这么长16人，今天下午啊，总共是出了3条鱼，可怜不？最近也不知道怎么了，走到哪里没口啊！我一来了，害得大家都跟着打龟了。时候不早了，赶紧收好吧。好的。一定要找个地方啊，报个户。最近的这个手气太差了啊。今天就这样了啊，拜拜。